用 L 的杆子拉积木炉是什么样的体验？我们今天来感受一下。今天用的这款杆子啊，叫做杰米娜迦，是一款精细虫耳操控杆，它有着极致的上手感受。今天来黑坑试一下这个杆子。今天的目标是来盘老板的，争取人白嫖啊，所以把倒刺压扁了，尽量不伤鱼啊。爷爷队友还没准备好，我就来一个先手，看一下能不能一杆中鱼。真的迅雷不及掩耳，马上就上了一条鱼了。试上机还没来得及开呀，又上了一条。在黑坑盘积木炉啊，我是比较有经验了。先让饵到底，然后贴底云收。拉加的杆子啊，它的抓口是非常好的，关键第一下要用力刺鱼，因为这是 L 的杆子，比较软。相信很多人呢都被积木炉洗鳃过。这个杆子它的优势就是鱼洗鳃的时候它很贴嘴，不会那么容易被积木炉甩掉那个鱼饵。没想到一开始就在这里拉了好几条鱼啊，距离回本大概还有15条的样子。钓了大概3个小时啊，这个结果显而易见了，肯定回本了。厉害！是谁？漂亮。